好了，那通过这幅图片和这段小动画，你就更加了解了越王勾践他卧薪尝胆的故事，对吧？那这里边注意，他有一个通假字，说越王勾践反国，这个反呢，文言文当中通的是返回的返，这个地方一定注意，古代汉语当中这个反经常要通这个反，在你的讲义上标注一下，以后学习文言文就有这个敏感程度了。好的，下面我们再看青灯黄卷。在中国成语大会的比赛当中啊，徐元跟邢政这对男神组合曾经猜过这个词儿，叫青灯黄卷。当时呢，徐元给的提示哈，叫古佛。古佛他想提示一什么事儿呢？就是青灯。我们知道在古佛前面都会点上排排青灯。那么这里边的青灯哈，咱们是指光线轻盈的油灯。黄卷呢，就是指那个纸张已经泛黄的书卷，形容就是一种清苦的读书生活。青灯嘛，然后还有这纸啊，都特别不好，那么非常的清苦。它出自的是元代叶蓉的《书舍寒灯》，这首诗是这样的：青灯黄卷半更长，花落银缸五夜香。注意这里边这个字读更，晚上嘛，几更几更，银缸的缸注意，它的意思是什么呀？就是这个烛台啊，或者说这个我们点灯的那个油灯的那个台，说这个花落到那个就是灯台上，都觉得整个夜晚非常香。我特别喜欢这首诗，这一句诗哈：青灯黄卷半更长，花落银缸五夜香啊，叶蓉的这首诗。好，那么青灯黄卷这个词儿知道了，跟它比较相似的清苦的攻读生活，一直到最后会怎么样啊？叫皓首穷经。皓字其实就是白，皓首就是白头，穷经呢就是穷尽了，他也做白首穷经，就是说这个一直到白的头啊，还在深入的钻研经书和古籍。大家看这个图片，老师每个成语都配以跟他相近的图片，为的就是让同学们有一个感性认识，你一想起这幅图，你就能想起皓首穷经，或者说白首穷经。它呢是来自韩沃的一首诗歌，叫白首穷经通密意，青山养老度微时。白首穷经你才能通到这个书的密意之处哈、啊、所以想着这幅图片啊，一位老者在读书，想着他的这个白发，皓首穷经，穷呢也是穷尽的意思，把经书都读遍了。好了，那这最后一个白发表示这个读到老啊，活到老学到老读到老的这样一个词语，作为咱们这个勤奋好学类的一个最后的总结。那么第二类叫日积月累类的，看这幅图片，小蚂蚁啊，总要经过不断的积累，它才能做到自己的这个哎最大能力的发挥。那我们看，积土成山呢，跬步千里，积雨沉舟，积年累月，积重难返，积珠啊珠玑寸累，积业成裘，这都是表示积少成多的成语。那下面我们就来看一下第一个，积土成山。表面意思都能看懂，说垒土啊就可以堆成山，一小撮土然后慢慢成山，比喻呢积少成多。最有意思的是它的出处，这两个成语出自同一篇文章，都是荀子的劝学。劝学有很多同学都读过了啊，这是一部国学的经典著作啊，国学的经典文章，荀子是国学的经典著作，里面有一句话叫积土成山风雨兴焉，积水成渊蛟龙生焉。这句话当中，我们在讲课的时候尤其要提示大家注意这个焉字，焉一般用在句末，它表示的就是一个语气词，一般情况下是不易的，
可是在这句话当中，焉却有实实在在的意思。这个焉呢，在这里翻译成坚持，它可以翻译成在这里，或者说从这里，在那里，然后于之，就是这个意思。从这儿说积土成山，这个土多了成了山了，风雨兴焉，这风雨啊就从这里开始兴起了。积水成渊，说这个水呀积多了就成了这个什么渊，然后蛟龙就从这儿升起了。所以说这个焉字它的用法非常重要。那再看跬步千米，依然出自荀子劝学。跬，注意它的读音。劝学是一篇讲究这个学习的文章，那里面学习勤奋好学一定离不开的就是日积月累，所以这一篇文章当中出现了很多表示积累的积少成多的这个类型的成语。跬步的意思就是半步，连一步都不到，走一千里路是半步半步积累而来的。那么我们也说一步一个脚印，对吧？他这里更夸张，半步半步积累而来，说的是什么呢？你学习啊必须要持之以恒，你不能说我今天迈了半步，明天迈了半步，老师我都迈了一步了还让我走啊，我赶紧跑吧，这个不行。你必须要持之以恒，而且不能走到半路老师不走了，总迈半步什么时候才能到啊，不走了不走了回去了，那这不行，不能半途而废，必须一点一点往前走。叫做不积跬步，无以至千里，不积小流，无以成江海。你要是不积累啊，这半步半步的，你就没有办法到达千里的路途。你要不积这个涓涓细流，就不可能形成广阔的江海。所以你看，在原文呢，它是整个上下句两句话，而在成语当中高度精炼。你取一个跬步，你取一个千里，跬步千里就成了。所以你记的时候把积土成山、跬步千里放一块儿记，因为他们的出处一样，意思也非常接近，都属于近义词，同一个类型的成语，就是基本上啊近义。那么这样相互联系的成语放在一起记，能够提高成语的记忆能力。好，再看积雨沉舟，这个你看这图就知道了。你看啊，羽毛虽然轻啊，你看这羽毛都挺轻的，对吧？那积多了也会把船给压沉。我记得小的时候经常被考一道数学题，说这100斤棉花跟100斤的这个石头哪个沉？大家觉得呢？很多这个小朋友哈，刚接触数学就觉得那肯定是石头沉呢。我们的形象思维就是觉得石头沉，但你注意，100斤棉花它的重量是100斤，100斤石头它的重量也是100斤，所以说它俩应该是相等的，只不过100斤棉花它有很多很多，它的体积非常大，所以有很多人就形象上就觉得羽毛那么轻能干嘛呀？可是积少成多，垒起来就有很严重的后果。那么大家注意啊，积雨沉舟，沉舟它是一个好的结果还是坏的结果？肯定坏的结果呀，船都沉了，对吧？所以说这个成语啊，它有点负面的意思，就是说小小的坏事儿积累起来呢，也会造成严重的后果。一般它用来形容一些不好的事儿、不好的习惯，明白吧？它不是这个积极向上的，而是说稍微有一些负面的啊，这个感觉的成语。那它是出自《战国策》，陈文积雨沉舟，群卿折什么？这个字，轴啊，轴车轴，群卿车轴，就说好多轻的东西你要放在车上，它这个车的轴怎么样啊？照样也折，
就是形容这个微小的东西积累多了啊，也会导致非常严重的后果。记住了吗？好，那下面老师再给大家讲这个积重难返。哎，这个词儿经常在考试当中出现。重就是指程度深，说你的这个长时间形成的一些思想啊、习惯呐、你的作风，一旦形成很难改变。那么我们看，它出自国语，重，吾乃难迁乎？这里边，同学们注意，吾乃这个词它的文言文用法，吾乃它就翻译成恐怕、大概，表示一种推断的语气，但是这种语气当中，他其实已经知道答案了，说这个程度很深了，那恐怕呀就很难改变了。迁的最开始的意思就是改变嘛，因为它是移位，移位就是发生了改变。好，那么积重难返，它的意思就是形成习惯很难改变，这是我们学习当中非常重要的，大家要重视的一点。你的习惯一定要从小养成，比如说要做语文的积累本，要做语文的素材本，要做这个错题本。习惯一旦养成了，你就会发现不是我没时间去做啊，只要有这个习惯，就说明它在你的生活当中已经占有一定的位置，占用了一定的时间。你永远不会把给他的这个时间给别的东西，比如说出去逛街、打游戏啊，或者是在那卖单玩看电视。就是当一个东西形成习惯，它就是你生活的一部分，你永远会有时间。对于他来讲，你永远会有时间啊。好，那这是习惯的重要性。下面看这个，珠玑寸累，珠你先标个读音，它是什么呢？我国古代一种极小的重量单位，极小啊，注意，这汉代以一白黍的重量为一珠，就一丁点儿。那珠玑寸累，其实寸也是很小的计量单位，一点一滴的积累，也形容东西完成特不容易。就像它的出处这里边写的，韩女之丝，珠玑寸累。我们说那个纺那个丝，对吧？一点一点的，你想那丝多细呀？你要想给它纺成布，那你想得用多少丝、多少时间，然后慢慢来纺。所以这个珠玑寸累，形容的就是一点一滴积累。因为这个珠字比较难写，所以同学们哈，平时生活总不用它。那你一定注意了，这节课学完，你在写作文的时候，如果提到日积月累这个词，建议你换一下。因为日积月累，所有人都知道，你给它换成珠玑寸累，千万别写错了啊。这其实是一个并列式短语，就是成语当中有很多是这种并列结构的。珠玑，小的单位慢慢积累，寸累，小的单位慢慢积累。成语是经常有这种成对出现的，前后两个词是并列结构。那么你只要知道这个珠跟寸它其实是一个意思，积跟累它其实是一个意思，你这样来记，你就能调整它的顺序了。珠玑寸累，珠玑寸累，不至于写错，对吧？那我们再看极夜成裘。什么叫夜呀？就是腋下，胳肢窝下。当然它指的不是我们人类的这个胳肢窝下，这个指的是狐狸腋下的皮毛，就说狐狸腋下的这块毛啊特别的柔软，特别的好。裘的意思就是皮衣啊，就是皮草嘛，对吧？你说狐狸腋下能有多少毛啊？就一小撮，可是就是这一小撮毛，你把它聚集起来就变成了皮裘一件，比喻的也是积少成多。所以你以后要想说积少成多这个成语，马上开始联想迁移，叫极夜成裘，对吧？你就是用这种我们今天新学的比较高大上的成语，你替换了以前你会的跟它同义的成语，这样你的成语运用水平就会不断提高。如果你已经学了这个极夜成裘，可是你依然还用积少成多的话，
那就你的这个学习呀，相当于没能学以致用，你只是学到这个知识，但是没给它弄出来。你必须用新学的知识、新学的成语去替换你以前脑子里那些简单的东西，不断替换，不断更新，就像我们的这个网页需要不断升级，软件需要不断升级， APP 需要不断更新一样，对吧？替换的思维能够保证你的知识是与时俱进的，而且是越来越有深度，越来越有难度，明白了吧？所以说有很多同学，老师，我这作文啊，小学什么水平，我初中还什么水平，高中估计也就这水平了。为啥？因为你初中用的都是小学语言，你没能把初中用的一些文言文啊、诗词啊、你自己的语境啊带入到这个作文当中，这个必须要注意。好，那么它就是出自这个湖白之裘啊，盖非一湖之皮也，就是说你这一件大衣啊，肯定不是一个狐狸那毛弄下来的，得很多很多。好了，那么咱们今天讲的是励志类的成语，对吧？励志类就是告诉大家要通过自己的努力去实现目标，而且努力的过程可能会比较长，所以我们要怎么样啊？珠玑寸累，跬步千里，一点一滴来积累。那今天学完的成语，在课后必须要再重新的复看一遍，复习一遍，建议同学们大声朗读出来，朗读完了再看看它的出处。有条件好的同学啊，你的这个记忆能力非常强，可以把这些成语的出处都背下来，所以以后引经据典就可以去中国成语大会当评委了，坐在立波老师那里啊，或者蒙曼老师那里，给场上的选手来点评。那咱们今天最后这首英文歌呢，也是很励志的，叫 Never Say Never， 永远不要说不，永远不要说你不行，这是电影《功夫梦》的主题曲啊。所以这其实这一首歌的歌词就是告诉你，可能最开始你不行，但慢慢的你会发现自己的优点，你会慢慢的来一点一滴的去脚踏实地的做，慢慢的开掘自己的潜能。对，这首歌我特意选了一首特别励志的啊，那希望同学们上完这节课能有很大的收获。咱们下节课再见吧，拜拜。